大家好，我是楠姐。在日常生活中，我们大家都喜欢吃香蕉，那么香蕉应该怎么样保存呢？跟着楠姐一起来学习一下吧。保存香蕉的第一种方法，我们准备一盆水，可以带食用盐，盆里面装点水之后，把食用盐倒进去。倒进去之后，我们把它搅拌开，把香蕉放在盆里面洗一洗，这样可以去除香蕉表面的催熟剂。第二种小方法，把我们这个香蕉蒂用保鲜膜或者袋子给我们这个香蕉蒂包起来，这样可以抑制乙烯气体的散发。保存香蕉的办法你学会了吗？如果你有更好的方法，欢迎在评论区留言，我们下期再见。